这是我在加油站工作的第12个月。我们加油站在高速服务区，所以每天来加油的车辆不会太多，却也不会间断。我的职责就是为来往的车辆加油。我觉得在这小小的加油站里也有着生活百态，在这里不仅可以感受到生活的忙碌，每辆车每个人身后都有一个世界，也可以感受到城市的发展。走南闯北的运输车辆也越来越多，家乡的发展也越来越好，每个人都在为了变得更好而努力，所以我也在这看似简单的工作里努力学习，时刻保持着细心与谨慎，用安全守护着每个为生活而奔波的人。川流不息的车辆和城市的繁华都需要我们加油员为美好生活加油。